K-POP 本一分钟快速报道，我是 Vivi。 今天的新闻里头呢，有 Winner 的粉丝 Inner Circle， 他们开始了一个活动，要抵制购买 DVD， 因为他们说 YG 一直延后他们的回归，却一直推出了 DVD， 活活的把他们当做了人体 ATM。再来，东海和神童陆军训练所活动中相遇，两个人相拥，非常的可爱。李朱赫说 GD 有很多地方值得学习，他们两个是很好的朋友，也觉得他的个性和 style 都非常有个人的风味，只是自己没有办法 follow GD 的 style。 郑智浩送应援餐车至秀英的新戏片场，获得了大家的赞。这部戏是 KBS 的特别电视剧 Perfect Sense， 大家都非常的期待哦。昨天10月29日的 M Countdown 第一名是泰妍，最特别的地方是第二名竟然是新出道的团体 TWICE。 最后 Gary 11月7日将参与2015年的台北国际旅展，他本人会到台湾哦，快来看看这个活动，请至 kpop.com， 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谢谢，拜拜。